同仁市碧江区城乡生活垃圾收人运系统项目于2018年由我们公司总投2.69亿元，建设17座垃圾中转站、1056个智能垃圾收集点，投入92台垃圾收转运车辆等，服务范围覆盖全区7个街道、8个乡镇、808个自然村寨。我们公司运用智慧环卫云平台，对作业人员、作业车辆、环卫设施进行数字化、标准化、智能化管理。这种管理模式及科技技术，可使农村垃圾收转运实现可视化、智能化，有效解决并提高农村垃圾覆盖率、无害化处理率。我们致力于通过科技手段，让世界更清洁，让未来更美好。碧江区自实施城乡生活垃圾收转运处项目以来，整个城乡环境卫生变化极大，杜绝了生活垃圾污染源头，净化了空气质量，生态环境得到有效保护，村容村貌变得干净整洁，促进了乡村振兴。